林传话员上。叫果子的熊儿挂着两只小脚丫，嘿嘿，找找有没有掉下的苹果。走到光头强家来了，感动一生套餐服务隆重推出，去看看。最新福利，一不动公司和联不通公司联合最新推出感动一生套餐服务，只需999元便可发送每月1万条的免费短信。你没听错，不是660条，也不是880条，而是1万条。一个月1万条，谁一个月能用得完呢？这个数量真的够发一辈子短信了。短信好像就是那个，这边的手机嘟嘟嘟的发一条消息，那边的手机马上就能收到一条一模一样的消息的东西，这玩意儿也能赚钱？有了！既然人类能靠这个东西赚钱，那俺也能靠这个东西赚吃的，俺真是太聪明了！熊二，把我们叫过来，到底什么事儿啊？只有一个苹果就能解除你无数的烦恼，一个苹果能让贴心传话服务马上送到。给你哨子？没错，都是免费送的哨子，每人一个。给熊二，这个哨子是干嘛用的呀？这个嘛，就是有谁想要俺的服务，只要吹一吹哨子，俺立刻赶到。切，还有这样的服务，真不错。一个苹果就可以了。都这么久了，咋还是没人吹哨子召唤俺服务呀？会不会是俺的宣传还不够到位呢？哎呀，这都快被风吹感冒了，还是回家睡觉吧。呀，哨子声！真的是哨子声，有人在召唤俺。应该是这儿呀。喂，谁在叫俺呀？你好，俺是传话员熊二。难道是俺听错了？熊二，你终于来了！萝卜头，哎呀，你出来咋也不通知一声呀？吓了俺一大跳。服务态度不好，差评。啥？别，说吧，你要传啥话？要传给谁呀？你告诉蹦蹦一声，叫他到我这里来玩。好嘞，收到。喂，萝卜头，话已经传到了。蹦蹦表示他10分钟后出发。哎呀，好了，我这边也快打扫完了，就等蹦蹦来了。真累呀。喏，拿着，这是你的报酬。好吃。说真的，有了你这个服务，还真是省了我不少麻烦呢。那可不，俺的服务可是方便动物朋友们的大好事呢。你记得给好评哟。熊大熊二不在附近，那我可以好好砍树了。熊二还好没被发现，继续砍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熊二今天是怎么回事？害得我哟，光头强最近挺老实的嘛，都没来砍树。哟，熊二，熊二，你跑这么快干嘛去啊？俺正在给蹦蹦传话呢，没空理你。看来你传话的服务还挺火的呀，加油啊！那是，现在森林里的小动物们尝到传话的甜头了。还不赖。熊二，在呢，有啥话要传呀？你问问蹦蹦他早饭吃了没？喂，蹦蹦。哦，萝卜头问你
早饭吃了没？话说这不都下午了吗？咋还问吃早饭的事儿呀？哦，那你告诉他，我吃过了，早饭吃了好多松果。哦，蹦蹦说他吃过了。哎呀，熊二，你告诉蹦蹦，吃松果不如吃萝卜，又脆又多汁，可好吃了。蹦蹦，萝卜头叫你吃萝卜。萝卜又臭又难吃，还是松果好吃。萝卜头，蹦蹦说萝卜太臭了。哎呀，这两个小朋友真是要多无聊有多无聊。哪有啊？你告诉他萝卜好吃着呢，不光不上火，还特别有营养。喂，你们俩要不要这么无聊呀？就近在咫尺，伸个头就能面对面了，还要俺传话？喂，你这是什么服务态度啊？那一个苹果你还要不要了？顾客就是上帝，你懂不懂？当心我给你差评，差评！多嘴了，多嘴了哈！消火气。哎呀，这传了2小时话了，却只收到1个苹果，太亏了。太慢了，太慢了！熊二，你这服务也太慢了！你看看，哨子吹了这么久你才来。抱歉，太忙了。你有啥话要俺帮传的呀？给本王带个话，让毛毛早点回来，家里的卫生还等着他打扫呢。好嘞，马上出发。我不回，告诉他我绝不会去。每天干那么多活，累得我都不长个了。不回就是不回。什么？毛毛竟然这样跟本王说话？你确定？当然了，他就是这么说的。好啊，反了他了。那好，熊二，麻烦你再跑一趟。他既然不回来，你就把这个给他看。这个管用吗？当然了，你去试试不就知道了。那个吉吉呀，怎么啦？俺这活儿都跑了2趟了，你可不能只给俺1个苹果哟。什么意思啊？坐地起价是吧？你这什么服务态度嘛？信不信本王投诉你？还想不想干啦？森林传话员，传话转苹果，有意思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我不是说了不回去吗？你确定？哼，男子汉大丈夫，说话算话。我这就回去。呀，还真管用哈。这跑了几趟才赚了1个苹果，不划算呀。不行，俺要改规矩和定价。由于运营成本上涨，那个传唤服务的价格呀，要按照新的定价来，明码标价，童叟无欺。熊二，不是吧？每100米就要1个苹果，那不是随便传点什么话就要7、8个苹果了吗？那可不，传话可是重体力活，来回跑这么长的路，现在累得早就没力气了，那还不得多吃点呀？哼！另外还要加收肢体语言的动作费、下雨天的淋雨费、高音大吼费、过河游泳费等等。什么？怎么要这么多费用呢？你这不是乱收费吗？不合理，不合理，绝对不合理！啥？就是不合理，我们不同意。同意。我们别听他的，走。就是走了。切，俺就不信了，你们会用不到俺的服务？这森林里咋静悄悄的，1个哨声都没有呀？真的是俺定的价太高了？不行，俺得问问情况去。呀，这是，这咋这么多绳子呀？这可是吉吉国王深思熟虑、绞尽脑汁、呕心沥血推出的新型传话服务——千里传音哦，满足你一切需要的传话服务，只需要1个苹果就能免费上门安装话筒。好的，走，赶快到我家安装吧。好嘞，走。好激动啊！走，快点儿！千里传音话筒，咋
哪能比得上俺的传话服务呀？哼，不行，俺得去看看。森林传话员下。喂，琪琪吗？我是蹦蹦，请帮我转接图图。图图是吧？好嘞，一次5分钟，收费1个苹果，延时另外收费，怎么样？好嘞，没问题，麻烦你快点，我找他有急事儿呢。哎，好，马上为你连线。图图，哎，在这儿。嘿嘿嘿。哇塞，这样就能通话了，哎呀，真是高科技呀！喂，吉吉吗？喂，是我，什么事儿啊？要接谁？吉吉，我要包月，办个畅聊 VIP 服务。好嘞，畅聊 VIP 服务，1个月30个苹果，没问题，过会儿就给你送去。好的，东西一到，你就可以享受无限畅聊了。好，那就先这样了，等着我的苹果。快点啊！这就赚了30个苹果，真倒霉！刚想到个能赚点好东西吃的点子，这么快就被人抢饭碗了，这可咋办呀？哎，不行，俺得加大宣传的力度，还有特惠降价的力度，一定要让森林里的小伙伴们都能感受到俺的诚意和服务大家的态度。哎，这得想个比吉吉的套餐更好听的名字。有了，就叫盒饭服务。到时候森林里的小伙伴们一定都会。熊二，求求你给我办理盒饭服务吧，求求你了！就这么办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森林传话特别盒饭服务即将推出。不要30个苹果，也不要3个苹果，只需要2个苹果，你就能享受到3次的优质传话服务。快来瞧，快来看喽！快来看呀！哎呀，这都喊了一早上了，咋谁都不理俺呀？哎，蹦蹦！什么盒饭服务？熊儿，你改行卖盒饭了吗？哎呀，不是那个盒饭了，是最新推出的传话盒饭优惠服务。我已经订了吉吉的套餐了。哎，蹦蹦，你就试一试森林传话特别盒饭服务嘛！现在推广期间可有优惠哟！不要30个苹果，也不要3个苹果，只需要2个苹果，你就能享受到3次的优质传话服务。嘿嘿，哎，熊儿，不好意思，我还有事先走了。你不要，自然有别人要。哼，俺还有上门服务呢。哎，萝卜，嘿嘿。嘿，萝卜头，早啊！嗨，早啊！俺现在推出森林传话特别盒饭服务哟，不要30个苹果，也不要3个苹果，只需要2个苹果。啥嘛？咋会这样呀？这都已经够便宜的了，再便宜俺就得去喝西北风了。哎，熊大，熊大，今天要不要来一趟盒饭服务呀？哎呀，今天天气真不错呀！俺只是路过的哈。这熊二兄弟的苹果都想赚，这是多没生意啊！看来俺只能接受现实了。今天应该碰不到熊二了吧？哎，那我可以好好砍树了。嘿嘿嘿嘿。啊！光头强又在砍树了。呀，是锯子的声音。光头强！光头强，你又在砍树，快跑！哎，
你别跑了呀！别追了，我知道错别了。跑，站住！光头强，站住！怎么这么倒霉呀？看个树也不消停。哼，不行，我还得再去看些树。哎，哪里来的线呀？这到底是谁弄的呢？嗯，原来线是从这拉出来的。那这是用来干什么的呀？光头强，机器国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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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么大声干什么呀？本王说你多少次了，做猴做事要临危不惧。瞧瞧你，慌慌张张，没个猴样。哎，有事禀报，无事退朝。说吧，什么事儿？光头强来了。哦，他来干什么呀？光头强！哎呀，他来干什么呀？机器国王好像比我更慌张啊！毛毛，你先顶着，本王先走一步了。机器国王，别丢下我！这么多线连在这儿是干什么呀？哎，这线的颜色怎么看起来这么眼熟呢？啊，这不是我刚扔掉的旧毛衣的线吗？是谁？谁拆了我的旧毛衣？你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咦？有点意思。哦，公子，清晨的阳光照亮我的光头，雾气笼罩的丛林里，我不停地行走。手中的橘子喊过山山呀，喊过山山。你们怎么回事啊？怎么那么多噪音啊？咚子大子，咚子大子，咚咚咚。怎么回事啊？信号怎么这么差呀？又是我光头强不眠地追。光头强这是怎么了？又蹦又唱的。完了，本王的线里传音估计要遭殃了。姐，毛毛，熊二，你怎么来了？俺在追光头强，他又砍树了。什么？原来是你把光头强撵到本王家里来的。你家里？是啊，你听听，他在本王家里又唱又跳。又唱又跳。这唱的比哭的还难听。咚子大子，咚子大子，咚咚咚。光头强是受了啥刺激了呀？有什么好笑的？本王的千里传音都被他折腾坏了。千里传音？哎呀，这下你就不能抢俺的声音啦！没想到一个光头强还帮了俺大忙啦！本王没有抢你生意，是你的方法跟不上发展。就是，我们的更先进。再先进也顶不住光头强搞破坏。熊二，就是你赶光头强过来的！放开呀！咋回事呀？熊大，好了，熊二，知道错了吗？俺不该幸灾乐祸。吉吉呢？本王不该对熊二动手。好，那俺们现在就要赶走光头强。哦，公光头强，熊，哎呀，好疼啊！救命啊！快走，以后不准私闯民宅。好的，马上给您连接。千里传音大优惠，只要价廉服务赞。熊大，俺不服。优胜劣汰，适者生存，很正常的事情啊。那现在俺该咋办呀？回家好好睡一觉，
然后琢磨点新办法来赚更多的苹果，好不好？好吧。全民问答。呀，光头强又来看树了，快去阻止光头强！不许砍树，光头强！哎呀，时间到了！这，光头强是不是没看见俺们呀？不可能啊！光头强今天太奇怪了，咱们跟去看看。观众朋友们，每周一期的益智有奖问答节目《猜谜大转盘》又和大家见面了。我们的口号是全民益智，快乐答题，奖金轻松赢。哦耶！如果您自认为学识渊博，有着超强的记忆力，就快报名参加我们的节目吧！答对20题就能赢得10万奖金，上百种英文类型由转盘随机选出，上到天文科学，下至生活窍门。本期的主题是生活窍门，选出的下期参赛者是2号选手。啊！要不要这么没新意呀？每次都没抽中我。那催，李老板天天就知道催。喂，李老板呢？我今天病了，能不能过几天再交货呀？哎呀，您生病了吗？那真是太遗憾了。本来是要通知您参加下一期猜谜大转盘的节目。我被抽中了。哎呀，我没病，我好着呢。那3天后上节目，请您做好准备，祝您好运。哎，好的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你们好！要答题，先学习，买百科全书备战去喽！光头强要参加电视节目了？文学类的题目，飞流直下3000尺的下一句是什么呢？疑是银河落9天啊！哎呀，这题好难啊！还有这么多，什么时候能看完啊？呀，熊大熊二，对呀，可以叫熊大熊二帮我训练。哎，今天的天气真不错。光头强，嗨，熊大熊二，你来这儿干啥？我想请你们帮个忙。啥？我最近参加了个问答比赛。比赛？只要你们肯训练我，让我赢了比赛，等我有钱了，就搬去城里，再也不用砍树了。不砍树了？不砍了。真的？只要有了钱，我在城里开个小店，谁还在这森林里受苦砍树啊？既然这样，好吧，俺们帮你。哎，光头强，这些都是俺们精心选出来的书。比我准备的还要多啊！真是太感谢你们了。光头强，今天之内你要把这些书看完，知不知道？要不然挺直。是，熊教官。加油！光头强，外星人过来啦！加油呀，只剩3本书啦！是。想吃苹果吗？那就先回答问题。等等，让我吃一口嘛！别跑！来呀！给我吃一口嘛！问题答对了就给你吃。
好吧。为什么北极熊不能和企鹅一起愉快地玩耍呢？这个是因为北极熊吃肉，企鹅吃素吗？哎，企鹅在南极，北极熊在北极，它们不可能在一个地方玩耍。想不到心理素质这么差，看来俺们要来一场模拟考试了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！这里是由光头强赞助的第1届森林知识问答大赛的现场，比赛马上开始。光头强，答题时间为30秒。我只要20秒就能把问题都答上来。很有信心嘛。好，答题现在开始。历史类题，发明飞机的是莱特兄弟吧？哎，对。这不算什么。请听下一题，唐宋8大家是哪8位？唐宋8大家呀，8大家是哪8个呢？这才第2题就不会答了。还有15秒了。啊，这么快8大家，第1题是蒙的吧？还有5秒，5秒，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请回答。是，还没想好吗？想到答案了？想到了，我想是啥？是什么？是铁拐李、汉钟离、张国老、吕洞宾、蓝采和、韩湘子、曹国舅，还有一个何仙姑。兄弟，是唐代的韩愈、柳宗元，宋代的苏轼、苏洵、苏辙、欧阳修、王安石、曾巩。什么？光头强，从明天开始，俺们要进行魔鬼训练。苹果，苹果，你为啥是红的？为啥是红的？蜂蜜，蜂蜜，你为啥这么甜？为啥这么甜呀？冬瓜，冬瓜，你为啥长这么大？为啥长这么大？你们2个能不能消停一会儿啊？光头强，这一关是锻炼你的沉着和冷静。节目现场可是人声嘈杂的。是啊。我要沉着，要冷静。蜂蜜，蜂蜜，你为啥这么甜？对呀，为啥这么甜？蜂蜜，蜂蜜，你为啥这么甜？光头强，世界最高峰是哪座峰呀？珠穆朗玛峰。正确。光头强，百家姓第1句是啥？赵钱孙李。嘿，答对了。光头强，榴莲跟菠萝哪个闻着臭吃着香呀？当然是榴莲。真聪明。最后一本书也全部背下来了，耶！倒是把俺们累得够呛啊。第1题，世界上体型最大的哺乳动物是什么？金鱼。答对了，您获得了1000元奖金。要继续吗？继续。光的速度是多少？30万公里每秒。正确，奖金2000元。要继续挑战吗？下一题的奖金是5000元哦。哎呀，咱们的训练终于有效果了。是呀，嘿嘿。继续。想清楚哦，答对了奖金5000元，答错的话奖金清零，做决定吧。我继续。请听题：小明新买的袜子有个洞，为什么？啊？什么？这？为啥呀？不知道啊。请说出答案。为什么？因为买到了假货。回答错误。再新的袜子都有个洞，不然怎么穿上呢？你，哎呀！光头强，别难过了，重在参与嘛。就是，还有其他更好玩的节目呢。对呀，有个新节目叫《功夫大比拼》，哈哈，奖金更高。你们俩继续给我当陪练，这一次我一定要赢。速
断了吧？别，你们别跑啊！放过俺们吧，实在是太辛苦了。快给我回来！